为了改善和平社区围墙的美观，秀林乡民代表王泽源向秀林乡公所争取经费，来新建和平社区以及河中社区的围墙美化工程。经过两年施作之后，以泰鲁格族的文化意涵来呈现，也兼具美化的功能。秀林乡和平社区和河中社区大部分居住的住民们为泰鲁格族的族群，可以说是花莲县东大门的入口。来自台北和宜兰以及各县市的游客来到花莲，就一定会经过和平村。为了呈现地方的文化意涵，秀林乡民代表王泽源并且向秀林乡公所争取经费来新建，同时也获得代表会同仁的支持。秀林乡公所也进行规划设计，发包施作，让社区可以说是相当的美观。4560围墙美化是我在110年度提案的，在110年度年底完工，整个路口啊，这路口的围墙美化都焕然一新。在这里我要感谢乡公所建设科及乡长代表会大力的支持。河中，我也在河中109年度也有提案，也陆续已经完成了，做完了。在这边我还是要谢谢建设科及乡长的协助，帮忙争取经费。秀林乡民代表王泽源表示，由于早期社区规划的时候，巷弄大小只能够一台车可以行驶，不过村民们之间的感情是相当的好，人情味是相当浓厚。而这次和平和河中社区围墙美化工程施作之后，大大改善了社区的风貌，以泰鲁格族的祖灵的眼睛、编织机和猎人狩猎的意象，也让大家看到认识了社区的文化意涵。记者 Johnny 秀乡报道。